很多的老板都喜欢用 LINE 来交代工作。立委卢秀燕就爆料，有公股银行的老总清晨5点半就传 LINE 给分行的经理，那么他打算要提案修法，老板下班之后如果传 LINE 的话得要付加班费。但是这样的一个做法，公总已经跳出来持反对立场。就像电影穿着 Prada 的恶魔，不管上班下班，主管电话赖不停。现在立委打算立法替劳工争取权益。公股银行的子公司，这个总经理每天早上5点半跟他的经理请安问好，几个经理叫我今天务必要帮他们讲，救救他们，因为每个人早上5点半都要起床跟总经理互道早安。哪位公股银行老总清晨5点半就传赖？台银董事长李继珠第一个跳出来消毒。我一来的时候我就用血的是 WhatsApp。我跟我们同仁，我们主跟我的高阶主管全部都组那个群组。一开始我就告诉他们说，我就 LINE 我不放心。只是卢秀燕还是提案修改劳基法，规定上班族下班后收到老板加班 LINE， 渴望领取加班费。草案目前获得21位立委联署。他已经达到一个劳动状态，符合的劳动状态，合法的劳动状态，要你付钱，就这样子。正常在做公事，当然理所当然要有加班费。怕公司把我列入黑名单。也不敢啊。因为没有那个胆啊。说赖算加班，上班族想也不敢想。公总也批评异想天开，要求立委别来乱。一两分钟的时间，你怎么去算钱？劳资关系搞得如此的紧张而复杂，甚至斤斤计较。我们是认为不宜在这些知识解决这些东西制造一些混乱了。其实像德国也制定反压力法，禁止雇主下班时间透过 email 电话联系员工谈公事，否则就算违法。台湾能不能比照办理，考验不小。东森财经新闻，江胜、黄富祥、陈文堂台报道。